嘉义布袋观光鱼市场假日人挤人，民众来买现捞海鲜，或是到餐厅好好饱餐一顿。市场里四个摊贩卖鲜科都用塑胶袋包好鼓鼓的，看起来料很多。不过却有网友po文。 分享买鲜科不愉快经验，老板说一包一斤150元，于是买三包共450元，结果一包含内部水分是15两，不足16两，去水只剩8两，也就是说半斤150元觉得被坑了。实际来到鱼市场买一包一斤重鲜科150元，倒进碗里和水分里再称重，重量果然只剩半斤。半盒是安尼啦，是咱下一点仔蚵仔水较济，因为大家吼拢了钱啊。 有摊贩透露，鲜科灌水已经是潜规则。如果买一斤鲜科，通常灌水的只有半斤重，要价150元；另一种没灌水的，一斤200元，换算半斤只要100元，便宜50元。别再讲吼，恁蚵仔拢潮水，不是安尼，因为这么吼蚵仔就是拢贵三三，吼，有水的就是安尼，吼，啊无水就是呾呾。 因为105年台风横扫科澎鲜科产量少，不过也有民众认为卖鲜科本来就会加水，要是真的不想被坑，建议下次到鱼市场最好当场看包装过程，免得花钱换来一肚子气。记者侯国文嘉义报道。12月28日起，中天综合台黄金9点，让爱飞扬。